CC 车友好，这是油箱盖异音，油箱盖异音的问题。好，我们原厂的，我们现在换，这是样品啊，到时候是黑色的。好，我们先打开油箱盖，取箱油箱盖，我们很简单，这一个黑的我们给它拔下来，另外一颗给它拔下来。好，我们小帮手把它装回去。装一下，旋转一下。好，第二颗。卡扣进去，然后旋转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关起来。好，没有声音了，密合度100%。这是 CC 油箱盖异音的排除垫片，谢谢。5代 RAV4 车友好，油箱盖异音。好，我们演练一下杂音。好，打开油箱盖。好，我们取下油箱盖的固定扣。我们转一下，再转回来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换下面的固定扣垫片，装上我们的垫片，我们的材质是矽胶。蛮轻松的。好，我们关回去。哦，密合度100%，没有异音。好，打开油箱盖。哦，功能正常，关起来。好，再按一次。好，无声。好，谢谢。